嗨，大家好，我是台台，今天要跟你们分享好事多这个月买什么。这次去好事多也买了8000元的商品，那我从中挑选了之前没有开箱过的东西，要跟你们大家分享一下，试吃一下味道怎么样。那废话不多说，我们就赶快开始吧。好，我们首先来看一下今天要分享的东西有哪些。第一个，这个是老协珍的米汉堡，这个是新的洗手液。旁边这个是喜年来蛋卷、葱油拌鸡。这个月买的蔬菜是这个冷冻菠菜，看起来好像还不错。咖啡的部分呢，有买了雀巢的原味咖啡，然后还有买冷泡、热泡都可以的麦茶，是伊藤园的。鲜虾云吞、鸡丝冷面，冷冻炸物的部分是买了香酥鸡。最后还有一个这个叶黄素 QQ 豆。好，首先第一个要分享的就是洗手液，这样一组是439元，里面总共有4罐，先打开给大家看一下。里面有4罐，每一罐的图样都是代表台湾的一些野生保育动物的一个图样，有橄榄、百里香、野生薰衣草、迷迭香、薄荷，最后一个是柠檬马鞭草。它们每一瓶都是不同的香味这样子。然后最主要是我家的洗手乳真的消耗超级快的，所以我很喜欢去好事多买这样一组有很多罐的洗手乳，放在家里面备着用。它这样一罐是636ml，用起来 CP 值还蛮高的，我就分享给大家。再来要分享的是叶黄素 QQ 豆，原价是999，特价849元，一盒是45条的。它建议是每天1条，餐后食用会比较好。里面就是这样子橘色的果冻。它的盒装写说它是无添加防腐剂、无添加色素，也没有添加香料，吃起来的感觉是没有甜甜的，我觉得有一点点微的酸，味道不像是果冻 QQ 的这么好吃，但是也不会到有一些苦味啊，让你觉得很难入口。如果是小朋友的话，如果你不要跟他说这个是什么保健品的话，就是把它说成是果冻，他们应该是可以吃下去的。对，但是它真的没有像果冻有一些甜的味道这样子。那我也是长期在电脑前面工作，那一整天坐下来，眼睛真的是蛮酸的，所以想说买个叶黄素来保健一下眼睛的部分。接下来就直接进入今天吃的部分的环节啦。先来看一下这个川味大虾鸡丝冷面，哦，它的酱料好香哦，看起来超好吃的。好的，我把它拌开之后是这样子，看起来超好吃的，蛮丰富的哎。先吃一下虾子的部分，真的是蛮大一只的，搭配它的酱料是很好吃的哎，我觉得有点酸甜的那种海鲜的酱料，但是不会辣。虾子也蛮好吃的，不会干柴的，我觉得还蛮嫩的。好吃。它的凉面的部分，我觉得就是蛮中规中矩的凉面啊。然后它一样有搭配小黄瓜丝，还有红萝卜丝，吃起来的味道是蛮爽口的。我觉得夏天吃真的是非常刚好，超级适合的。它虽然里面有加这个辣椒，可是吃起来是拌开来之后，我是觉得没有到很辣，应该是有微辣而已，一点而已，就是稍微提味的部分这样子，我觉得会更开胃啦。整体的调味我是蛮喜欢的，这个下次我还会想回购。再来我们就来吃这个葱油鸡，那它这个原价是329元，那当天有特价70元。好，拆开来的部分的话是里面有2份呢，但是是不同部位啦，就是一只半鸡的部分，然后它只是分2个部位包装。这个的话是油鸡腿，然后葱油包也有给2包，我们就先吃鸡腿的部分，看看肉质怎么样。好，鸡腿肉的部分我去切好了，鸡腿肉切完大概就是一个盘子的分量这样子，所以我觉得它分成2包是还蛮不错的，因为你可以一餐打开1包就好了，吃看看它的鸡腿肉的部分。葱油的味道蛮香的哎，它的酱料我蛮喜欢的，很香，有香葱的味道。肉质的部分我觉得可能是我刚刚咬那一块有一点点柴的，就是稍微有一点就有个咬劲。我再吃一块好了，再确定一下。对，我觉得有点柴，可
可是我觉得它的配料是好吃的，就是香葱味蛮明显的，蛮好吃的。因为我买的时候它有特价嘛，所以我觉得还 OK 啦。如果没有特价的话，我就不会买，所以大家可以再自己评估一下。再来，我们就先喝一下麦茶，是要买2袋，然后总共是229。那它1袋是54包，所以2袋就是108包，它可以冷泡、热泡。那我昨天有先冷泡1杯在冰箱了，就是麦茶味。无糖的麦茶味，如果你想要喝甜的话，就是要自己再加糖。我觉得喝起来是不难喝，茶没有很涩，还蛮顺口的。我觉得冰过之后，夏天喝的话，应该是还蛮不错的。可以冷泡、热泡，然后它还有教你说可以加牛奶呀的一种泡法。如果喜欢喝麦茶的朋友，可以买来尝鲜看看哦。好，下一个我们就来吃卜蜂的五谷香酥鸡，它这样1大袋里面有3包，然后1包是这个大小，3袋都有独立的包装。那我就去气炸来吃看看。香酥鸡气炸好了。吃起来是中规中矩啊，像盐酥鸡那样，可是少了盐酥鸡现炸的那个汤汁，就是里面肉是干干的这样子，里面的肉汤汁少了一点点，但是它的外面裹粉炸过的地方，我觉得是还不错，就是没有到很厚，厚度算是中间值，没有很薄，但是也没有很厚，吃起来是酥脆的感觉。喜欢吃咸酥鸡的话，你可能平常在家里突然想要吃咸酥鸡的话，我觉得可以买来放在冰箱的冷冻库当一个常备的点心。如果说你没有很喜欢吃咸酥鸡的话，我是觉得就可以再观望看看，对。但是我下次应该是不会再回购它了哦，就有吃过就觉得 OK 这样子。好，下一个就是老协珍的米汉堡，是寿喜烧猪肉口味的，这样一盒里面有10入，是499。它里面打开就是这种独立包装的啊，里面总共有10个，那我们就去微波吃看看吧。好了，米汉堡微波好了。那我想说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样子的时候，把它放在盘子里面，但是放在盘子里面它就有一点快要散掉了，所以它的米饭加热起来是还蛮软嫩，很轻易就分开了。姜汁的味道蛮明显的。它寿喜烧的调味不会很咸，刚刚好，比较偏甜。其实我觉得它的米饭蛮好吃的，它的米饭是蛮大颗的那种米饭，还是会有几颗米粒是会粘在一起的，但是不会很多，有一些还是松软，口感是蛮湿润的，不会很干，然后里面都是有汤汁的。这个当早餐吃，我觉得还不错，因为早上可以吃到热腾腾的饭，然后还有肉，而且蛮有饱足感的。这个我知道我可能下次会想回购，因为我觉得还蛮好吃的，而且当早餐吃超级方便的。好，下一样我们就开箱卜蜂的鲜虾云吞，一组的话是599，总共有5盒，那每一盒里面都是12颗云吞。那我等下会连着面一起煮来吃。先来开箱冷冻菠菜，像是375元，然后里面有6包，打开的话里面就是像一包一包的大小。那我们就先去料理一下咯。好的，云吞跟菠菜都煮好了，我把之前在全联买的南洋粉丝加进去一起煮，因为我觉得云吞是鲜虾口味嘛，跟那粉丝搭配应该是还蛮对味的。云吞的话，它里面也有汤包粉，一盒有12颗嘛，然后有附2包汤包粉，它里面有一个虾仁一整块，云吞的皮就是薄薄的这样子包覆着虾仁而已。虾子的鲜甜味还蛮重的，然后吃起来口感也是 QQ 的这样子，觉得还不错。因为我本身是蛮喜欢吃像这种小馄饨的云吞的人，那我就会自己加面啊、加辣椒一起配着吃。我觉得放在冰箱里面当常备菜也是很棒的选择哎。再来菠菜的部分就是真的超级方便，如果对你是上班族来说，或是你没时间去买菜的人，我觉得真的很方便哎，因为它都帮你切成就是刚好入口的大小。然后菠菜吃起来口感就是跟一般买菠菜回来煮起来口感没什么差，我觉得还蛮好吃的。它这个菠菜我真的是蛮喜欢，我觉得以后会变成我冰箱里面的常备菜。跟之前我很喜欢的那一款花椰菜，它们2个都是吃起来很像是新鲜的蔬菜的那种口感，对，完全没有任何冷冻的感觉，我觉得还蛮不错的，下次一定会回购。好，我们下一个就来喝咖啡，这次买的是雀巢的吉隆咖啡，价格是539元。
里面有2罐，先拿1罐出来，它也是玻璃瓶身的，然后上面这个是塑胶的盖子。它这样1罐的话是300公克。冲泡的方法是先薄薄一层完整覆盖杯底，再倒入200cc 的热开水。好，我就先照着它的方法泡1次。其实它打开它的咖啡粉蛮香的但是它的颗粒是稍微蛮粗的颗粒哦，这罐它是好像没有很均匀有粗的跟有细的。好，没关系，我就综合挖1匙，薄薄一层覆盖杯底，加入200cc 的热开水。看起来色泽好像还不错，咖啡香味我觉得闻起来是好闻的啦，但是也没有到说像真的现磨的咖啡粉这么香，是没有。它的咖啡的味道跟我之前前几款买的机油咖啡粉的味道蛮不一样的之前买的有一款是很大罐那一款，我是说稍微比较酸，我个人觉得比较酸啦。然后上一次我买的是 UCC 的机油咖啡粉，那一款偏重烘焙的感觉，我觉得啦。那这一款是蛮不酸也不太苦就是蛮温和的，好像感觉一般任何人都可以喝的那种感觉。喝下去的话会有一点愣住说，这样就没了，没有任何的后劲或者是更香醇的咖啡味冲上来的感觉，在口中的味道反而是蛮平淡的。看社团上面很多人说即溶咖啡粉，如果你觉得酸的话，你就可以再加牛奶。所以我今天也准备牛奶1:1这样子，再加200cc 的牛奶进去，看看喝起来味道怎么样。看起来色泽好像还不错好像蛮好喝的。我觉得即溶咖啡粉真的加牛奶之后喝起来会是不一样的味道怎么会这么顺口，还蛮好喝的。而且如果你再加冰块的话，我觉得夏天来喝的话，算是蛮不错的一个饮品这样子。难怪很多在社团的人都说即溶咖啡粉它都会加牛奶喝，变得很好喝的拿铁。我真的觉得是有它原本黑咖啡的一个怪怪的味道就会突然不见了，因为被牛奶给盖过去了，那个黑咖啡的味道会变得很滑顺。我觉得是好喝的，结论真的是好喝的。如果家里有不敢喝黑咖啡的人，强烈建议他可以这样子配来喝看看。好，最后一样就来吃蛋卷吧，一盒是439元。里面有20包，然后它这个是原味的口味。说真的，我还从来没有吃过他们家的蛋卷，蛮好奇它的味道是怎么样子。它20包是小包装的是这样子一包一包的，这可以买来去分同事吃之类的，带去公司1盒1包，就变蛋卷大富翁了。打开来一盒里面是4条蛋卷，感觉它的蛋卷皮很酥是薄薄的那种感觉。是好吃的，里面饼干的层次很薄而且很多层，然后蛋卷的香味非常非常的香，这有让我惊讶到因为我本来没有很看好它，觉得还不错，就是有一种古早味蛋卷的感觉。当一个下午茶的点心是还蛮不错的选择。它一盒热量多少？看一下热量不低一盒要400卡，热量很高突然不敢吃了，吓到不敢吃了，还是跟家人一起share好了，好不好？不要吃太多。但是我真的说它的蛋香味是真的蛮香，而且是很单纯的一个味道啦，只用新鲜的鸡蛋、植物油、面粉跟砂糖4种原料，然后没有添加任何一滴水，所以它是用简单新鲜的食材做出来的蛋卷。好吧，我觉得送礼的选择是也不错的啦，打开了的味道是好吃的，只是真的要节制一下，不要吃得过量。好了，以上就是这个月的好事多买什么，希望你们会喜欢今天的内容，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